为什么同样是自燃，油车起火你能打开车门跑2步，再回头拍个照发朋友圈，而电车一旦起火，你可能连系安全带的机会都没有。这不是在制造焦虑。很多传统燃油车发生火灾时，通常都会经历一个过程，先是发动机舱出现异味，接着开始冒烟，随后才出现明火。如果驾驶员第一时间发现异常，把车停到安全位置，熄火、开门、撤离，往往还能争取到一定的逃生时间。而部分新能源车型，尤其搭载3元锂电池的车辆，一旦发生热失控，整个过程最快10几秒。注意，这里的10几秒还是理想时间。2024年，理想 Mega 从起火到火焰吞噬整个车身只用了5秒钟。很多人就会疑惑，同样都是车，为什么差距会这么大？原因就在于它们着火的原理完全不是一回事。燃油车真正燃烧的是汽油，而汽油想烧起来，必须同时满足可燃物、氧气以及点火源几个条件。例如，线路老化、碰撞导致漏油，再遇到电火花，火焰通常也是先从发动机舱开始蔓延，再逐渐扩散到其他位置。整个过程往往是一步一步发展的，所以很多燃油车在真正形成大火之前，都会留下一定的预警信号。而新能源车不同，真正危险的并不是火焰，而是电池发生热失控。锂电池内部本身就是一个高度集成的化学系统，正极、负极、隔膜、电解液全部封装在狭小空间内。正常情况下，它们彼此保持稳定。可一旦因为碰撞、内部短路、过充，甚至制造缺陷，导致隔膜受损，正负极直接接触，温度就会开始急剧升高。当温度不断攀升后，电池内部开始连续发生化学反应，保护膜分解、隔膜融化、材料裂解，火温从100度到200度涨幅非常快。尤其3元锂电池在高温下，正极材料还会释放氧气，这也是很多人最容易忽略的一点。普通火灾需要依赖空气中的氧气，可热失控状态下，部分氧气来自电池内部，所以即使外面的明火被扑灭，内部化学反应仍可能继续进行。这也是为什么新能源火灾里经常会听到另一个词复燃。消防员把外面的明火扑灭了，电池内部还在给自己供氧继续燃烧，每一克材料释放1500焦耳热量，温度破600度、800度，最后飙升至1200度，整个链条从开始到结束可能也就10几秒。因此，处理新能源车辆火灾时，消防部门往往需要持续降温并长时间观察。相比之下，燃油车火灾扑灭以后再次燃烧的概率通常要低得多。这也就是为什么灭一辆油车大概1吨水就够了，灭一辆电车呢？2022年美国一辆 Model S 碰撞导致起火，消防员用了整整106吨水，浇了整整7个小时，一辆消防车也就8到12吨水，差不多10几辆消防车围着着火，车子浇了整整1宿。除了高温，还有一个更危险的问题，毒烟。很多人觉得着火最危险的是火，其实很多火灾中真正致命的是烟。燃油车燃烧会产生大量一氧化碳，在通风情况下离远点都不会有啥问题，而电车烧起来后会释放氟化氢、氰化氢，这2个名字你不需要记，你只需要知道电车里闻一口就会晕过去。因此，消防人员到场后的第一件事，很多时候不是马上冲过去灭火，而是迅速拉开警戒线，疏散围观人员，因为吸入高温有毒烟气同样可能造成严重伤害。说到这里，很多人会问，是不是新能源车就不能买了？当然不是，随着近几年技术不断升级，越来越多品牌开始采用磷酸铁锂电池，并不断优化电池管理系统和热防护设计，整体安全性相比早期产品已经有了明显提升。不过从公开统计来看，不同技术路线之间耐热性能确实存在差异。2023年国家监管统计，3元锂电池装车概率44.89%，起火事故78.42%；磷酸铁锂电池装车概率55.47%，起火事故19.82%。后者温度确实上升的慢一些，但真正需要车主记住的其实只有一句话：无论开的是油车还是电车，一旦闻到焦味、看到异常冒烟，或者车辆突然弹出高压、电池、动力系统等故障报警，都不要抱着还能继续开的侥幸心理，第一时间靠边停车，打开双闪，迅速下车，人员撤离到安全区域，并立即报警。车没了还能再买，命只有一次。很多人争论油车和电车谁更安全，其实答案并没有那么绝对。燃油车和新能源车风险来源完全不同。燃油车属于逐步发展的火灾，通常会给驾驶员留下更多反应时间，而新能源车最需要警惕的是热失控，一旦形成连锁反应，发展速度可能更快。所以真正决定生死的从来不是你开的是什么车，而是在危险出现的第一时间，你有没有选择立刻离开车辆，而不是想着再坚持1分钟。